Hello， 我现在可以进了。Gregory， I am so glad you are here and alive。我的天哪 ！Use the console to let me out。嗨，你们好，又见面了，我是鲤鱼，欢迎回到我们的《玩具熊午夜后宫》安全漏洞。上回在 Freddy 的帮助下，逃脱了那个可怕的疯狂的兔子，疯兔子。但是呢 ，Freddy 又被抓走了。被那个看起来非常诡异的月亮怪兽给抓走了。那么接下来就是要营救 Freddy 了。哇哦，这是哪里？之前到了这个垃圾桶周边的地方，门开了。这里就有这个月亮机器人诡异的玩偶。这之前那种机器人，你只要盯着它，它就不会动；但如果你的视线离开它，它就会跑动起来。能听见好多奇奇怪怪的声音。这里有好多可以藏起来的箱子，这是他们机器人的零件吗？这里有个按钮哎。这海报上面的机器人看起来都很友善啊。这里有个小熊 Freddy， 你好，奇卡。哦 ，Hello， 你好。他移动速度好快呀，这怎么办？他把我前面的路堵住了。嘿嘿，离我越来越近，我能跑过他吗？貌似跑不过他耶。离我远点。我们可以在这里 ，OK， 绕他一下是不是就可以了？哎哎哎 ，Come on baby， 他怎么朝我走过来了？一紧张就说 Come on baby， 我想说的是你离我远一点 baby。 这地方怎么还有两个？你们不要动好吗？我现在长时间没有注视他，他不会朝我走过来吗？嗨，你好，你还给我什么地图之类的吗？什么声音啊？他过来了，他过来了，我需要做什么？按钮，按钮 ，Oh no！ 这个按钮我怎么按？不行了，我躲到角落里可以吗？我怎么没有按的选项啊？离我这么近了，我怎么办？拜拜，拜拜，我快走，快走，快走，还要再绕你一下吗？你怎么不动了呀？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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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走！我就赶紧飞奔过去摁，这里就可以摁。OK。So this is what you look like inside?Creepy. I like you better with your shell on. No, 他怎么又过来了？哎，我不清楚我后面有没有类似的机器人呢。太疯狂了，这个地方。那我看不见后面了。这地方全都是，他们不会苏醒吧？突然间，快摁，快摁。No！ 怎么又过来一个呀？怎么这么多了？本来还想找点什么战利品或者是小礼物盒之类的，这样看起来很难了。这什么过生日把蛋糕给弄洒了吗？这地方可以藏起来，要不要先躲一躲？这个门弄开，那边是不是有礼物盒？这边没有礼物盒，都是这些诡异的玩偶，不是，是机器人，我说错了。这什么？什么地方的门开了？怎么我一按按钮你们都醒了？快藏起来。 Oh my god， 看一下监控。对对对，我手电筒只有一半的电量了。 Oh my god， 我应该就是在这个垃圾桶里面。你们是怎么识别到我盯着你们的？我不清楚刚才摁的这个按钮打开了什么门。这地方有这么多机器人都要抓我。是这边有什么门开了吗？没有。哇哦，
而且我才反应过来这个地方没有存档点啊。这地方有按钮，按钮按钮按钮按。这个门也开了，很棒。Oh no. Hello. 我解完这个礼物箱会不会出现什么诡异的事情啊？我现在能碰你吗？哎，现在没有事情的。好吧，我捡一下。噩梦 ？No！ 离我远点！哇，这边也有三面夹击，我接下来该去哪儿？我是不是要原路返回？我是不是要原路返回呀、啊？可是都堵在这里，我怎么回去啊？我怎么回去？哎，我隐藏起来。OK。我手电筒要没电了。刚才这个监控是显示这边有某扇门打开了吗？可是我是路痴啊，我不知道该怎么去这里。我手电筒要没，手电筒要没电了。离我远点！我可不想从存档点重来啊。哪扇门开了？是这里吗？我稀里糊涂的就到这里面来了。这里有个按钮，应该是。哇，这是什么奇怪的地方啊？都是这种电视节目哎。仓库看起来是这个样子。这里有个出口，这地方出不去。嗨，这里面。Security office. 哇。Should be one of those badge head things in here.我们已经到达这个安全办公室了。保安徽章在这里，又升级了徽章。OK， 我能去更高级别的安全门了。Got it. I can open parts of service. 哇！我没有存档。怎么拿完这个玩意儿，里面东西全活了，里面全是这种机器人。希望有自动存档点。我们还需要经历这么噩梦的时刻。嗨，我们又见面了。他又醒了。没关系，只要倒着走路就可以。可是我不知道外面机器人的方位在什么位置。Oh my god， 我这会被他抓住的吧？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没有被。Oh my god！ OK， 我们再来一次。刚才我是被什么机器人从背后一下抓住我的？我这地方都吊着他们呀，这是。这个剧院的实验室吗？我摁一下，我赶紧跑到门口不就好了吗？哦 no， 门口感觉还有一堆人啊！ Run！ Oh my god！ 躲起来！哇，前后都有机器人，我幸亏躲在这里面了，这么多全跑出来了。天哪，我进那屋子里面没有看见这么多呀。完了，他们是不是不出去了，就在这里徘徊呀？这也太多了吧。我是要原路再折返吗？这么多机器人我怎么折返？前面那个出口的门打开了，所以我直接朝前面那个门走就可以了。你怎么走得这么慢呢？都掉队了，快点走。 OK， Go go go， 再走远点，再走远点。 OK，我觉得我可以出来了。No run！ 存档点，存档点，这里为什么没有存档点？这是我之前摁过按钮的地方。哦，我的天哪！那个机器人是不是还在这里啊？我应该是折返对吧？在这里有一个，可是我要存档啊！哦。
存上了，这机器人不会再跑出来吧？它消失了。OK， 不管它了，还是要走这个通风管道啊。那个小蜘蛛还在里面吗？他在我后面，快跑！哇哦，这什么破东西啊？藏在什么位置啊？我怎么没看见？从你旁边绕过去 ，OK？ 他看起来已经没电了，低头的应该都没有问题。我手电筒又要没电了，刚才我居然没有充电，不过这里有个充电桩，我记得啊，非常酷。Yes， 非常舒服。哦，这样就可以进这个红色的门了。Freddy 被抓进里面了。I found him earlier and locked him up and lost him found. That is great news. He can be returned to his parents. He can't. Turns out there's no record of him. How unfortunate. If you reattach my head.I will go look for him now. His name is Gregory. You know how I know that? His Fazwatch kept repeating it in your voice. Gregory, are you there? Gregory? Vanessa, all the Fazwatches sound like me. It is the default voice option. If you're part of this, you're scrap. 我在这儿。Monty will run the shows until parts and service can slap your casing on a new endo. Hang out here for a while.I gotta find that kid. Vanessa, do not leave me like this. 不 ，Freddy， 我来帮你了。这女的知道这熊跟我一伙的。让我进去 ，OK？ Hello， 我现在可以进了。Gregory, I am so glad you are here and alive. 我的天哪 ！Use the console to let me out. 我要使用这个控制机器吗？Welcome to Parts and Service. Please select your desired procedure. 能源升级。Please enter the protective cylinder to continue. 天哪，他拿你做什么实验呢？这是。What they do to you? Routine maintenance. I'm functioning much more better now. Grammar function error. Perhaps I am still not at peak performance. Could you, reattach my head. I don't know. It looks complicated. Just reconnect the wires. And be careful. I am not quite myself at the moment. In case of an emergency, the protective cylinder will protect important service personnel outside of the protective cylinder. Deactivating animatronic safety protocols now. It is recommended that no mistakes are made during the procedure.不，这个玩意儿搞半天是保护外面的人的。我要帮他修理连接头部吗？那你不会把我干掉吧？使用机器。To reconnect Freddy's head, repeat the correct sequence by pressing the flashing connectors. What? 要按照顺序吗？顺序我忘了。我摁错会发生什么呢？哇，果然。他不是他自己了，啊，这个门可以进。哒哒 ，Roxy 的小玩偶啊，上面有存档点，赶紧先存个档。哦，这里有讯息，好，又是讯息，存个档。哦，这里有 Roxy 的升级和 Monty 的升级。Monty 升级了他的爪子，这样他就能弹贝斯。Roxy 的话，他升级了他的眼睛。七个是升级了他的嗓音吗？不要让他唱歌，这是副升级吧？绿红湖，绿红黄蓝。Good job. Now use the testing console to run diagnostics and complete the procedure.哇哦，这什么？红？哇哦，红红，
轰轰轰。轰轰轰轰。Good. 啊。我成功了吗 ?Job. Freddy is all patched up and ready for the big show. You may now exit the protective cylinder. 你怎么还不说话呀 ,Freddy? Finish, 完成升级。There's so much tech stuff in here. Is there anything I can use to stop the other bots? Bright lights in the eyes cause us to briefly malfunction. 在这里。I suppose a phaser blaster or a phascam could work. Where do I get one? Well, you can win a phaser blaster in phaser blast. Phascams are often confiscated in Montegolf.But you will need a party pass to open one of those attractions. Chica normally gives them out for birthdays. Check her green room in Rockstar Row. You may find one there. Use the service elevators at the back of the room. They go up to Rockstar Row. It looks like they are all out of order except for Roxy's. 好像有一个地点我们要选择一下。高尔夫，还有什么雷射激光？还雷射激光听起来更好玩一点，哎，它修好了，我可以进去了。Yeah, 又找回以前的感觉了 ，Freddy。我们又可以一起冒险了。他说 ，Freddy, check out these pictures. Chica has some sort of special voice box. Roxy has new eyes, and Monty was given better claws. We have to get these. We can upgrade you, Gregory.Those parts belong to my friends. I would never do anything to hurt them. What? All they've done all night is try to hurt me. They get what they deserve. There must be a good explanation. They are not capable of hurting a guest. None of us are. It would go against our programming. 哦，要先下来，先存个档。这就是他们升级的东西。Yes.他会跟着我吗？按哪个键是他跟随我来着？按 Q 键。Hello， 他费电好快呀！我们随便去一个这个 Monty 的电梯里面。他貌似跟我说了，只有这个 Roxy 的电梯好使，所以这里面是没有用的。冲啊 ，Freddy！ 冲啊！呜呼！哦哦哦！哇 ，Freddy 朝我冲过来！哎 ，Freddy！No，Freddy！ 我还是要跟你一起坐电梯。哇，这电量费的好快呀！这么长时间费两格了，感觉还不如以前了呢。哇！到地方了吗？哦，等等，离我远点，好挤啊这里。哎呀，必须先进这里面，要不然我出不去了。我听到 Roxy 的声音了，我们先充个电好吗？充完了吗？为什么 Roxy 在哭啊 ？I'm not a loser. Who's there? Freddy, get out of my room. 我直接来到房间了。我就在你这里呀、啊，怎么着啊？你来攻击我呀？啊，这样就到大厅里面了。对着镜子在哭哎，算了，我们赶紧出去。按意见可以离开。哇，这些守卫全都在搜我！不要啊！我们接下来的任务是，我们要在七卡的房间里面去找到这个通行证。哇！嘿 ，Vanessa， 你是叫这个名字吧？你看不见吗？你刚刚把 Freddy 绑起来了，出现在你面前一点都不慌张吗？怎么样才能去七卡的房间呢？哇，我电量有点又要不足啊！我需要六层通行证才可以。
我懂了，是不是有什么近路啊？哎，喂喂喂喂喂喂喂，我可以回到我自己的这个里面。哎，我电量要不够了，我电量不够会发生什么呢？我们试一下，是不是我自己就弹出来了？嗨，哇！为什么这次电量不足？为什么这次电量不足是 Freddy 吓我了？我之前的存档点是什么位置？我是不是忘存档了？哦 no， 是坐电梯这里啊，回到我自己的房间这里。我自己的房间应该是通向一个通风口，我记得啊，这里这里这里。哎呀，这么简单的事情，哼，舒服了。再给我的手电筒充些电。你太费电了，伙计，你还是跟着我走吧。为什么我在你体内你耗电量就快呢？这地方反正你也上不去。But Nancy， 你怎么总是这么讨厌小孩呀？哦，在这里可以通向那个Chica的房间，对吧？我记得我们有把螺丝刀。我听见一个很诡异的声音。Oh my god， 这个蜘蛛怎么还在这里啊？Chica的房间是哪儿来着？是这里吗 ？Run！ 哇哦！哇，幸亏Chica没在这个房间里面。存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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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算了，先捡个讯息。OK， 消息。奇卡的报告，奇卡还挺少女的嘛。哦，为什么你这里没有存档点啊，奇卡？我可以自己进充电桩里吗？我按 Q 键 ，Freddy 快过来！哎，正好上面有个礼物盒哎。哎，等一下，我现在不是我已经在 Freddy 体内了吗？哦，这应该是个 bug， 只要是用充电桩。Freddy 就会出现在面前，这很酷，我很有安全感。但是我手电筒怎么又没了？完了，我卡在这里了。Freddy， 我卡在这里了。拿一下礼物盒，只要重新充下电，奇卡的面具，这个手电筒就又出现了。通行证，才想起来，这里。Freddy， I found the party pass. Well done. Party pass.Oh no！ 哦，这个月亮怪物怎么又出现了？派对通行证，给这个员工机器人的话，可以解锁一些区域吗？什么鬼 ？Quick， find a recharge station. You should be able to see their locations on the map. Map， map 在哪里？地图里面哪有？哇哇哇哇！他是不是？我看地图这个时间。还是算他追我的。等一下，他是告诉我充电桩，他标在地图上了，标在地图哪里了？我怎么没有看见？没有啊 ，Freddy， 我是要回到他自己的这个充电桩里吗 ？Freddy， 你这里有充电桩吗？这里有，这里有，这里有，这里有。OK。啊，哈哈，我不怕你了。Gregory， that party pass is very special. It will let you into Phaserblast or Montegolf.However, it can only be used once. 只能用一次啊，这个通行证，所以我要选择去什么地方啊？哇，这地方只能人进去。OK， 快离开这个地方，鬼地方 ！Oh my god， 你进不来吗？哎，怎么跑了 ？Come here， 他要绕路，绕路到我那里吗？他好像卡住了，不管他了。Oh my god， 怎么从这里出现了？可以去什么蒙迪的高尔夫去获得一个神奇的相机，或者去什么雷射爆破的地方，获得一把激光枪吗？我觉得那还是激光枪酷一点，可以获得道具了。那我有那把枪了，我不就无敌了吗？我总能听到 Freddy 在跑，但他就是不出现。哇哦，你从我前面出现了！哎，我游戏吓我一跳，游戏卡掉了。你为什么去那边呢？我在这里 ，Come here。啊，这就是到这个超级大广场上面了。哦，蒙体的高尔夫在这里。
那个雷射在什么位置？哦、oh, ，no， 激光枪啊，在这里。Phaser blast， 怎么进去呢？应该是在这里啊。啊，就是大厅了 ，Freddy， 快过来。OK， 应该是把通行证给他吧。暗翼了，我暗翼了，怎么不好使啊？哦，我使用了一个，这还有延迟的，肯定会有一些隐藏物品吧？这个上面就有个礼物盒耶，看见没有？噔噔，这地方好多礼物盒呀！哦 ，Freddy upgrade， 这是涂鸦吗？还是他真的升级了？应该就是个涂鸦。OK。好吧，那这次就先探索到这里，下次的话就是来这个激光厂里面 biu 设计东西了。那么非常感谢你的收看，我是鲤鱼，下期视频我还会见你，记住每天保持微笑， Tomorrow everything will be fine。